看不清楚局势，菲律宾军舰是强闯我国领海，有美国撑腰也没用，解放军不吃这一套。各位好，欢迎来到康许说。菲律宾又开始膨胀了。最近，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发言人巴里洛突然抱怨中国，怎么抱怨的呢？他说，菲律宾海军伯尼法西奥号会舰在近期执行巡逻和搜索任务的时候，被中国的船只监视和跟踪了。那甚至有2艘中国的民兵船对菲律宾军舰实施了拦截。菲律宾认为他们在正常执行任务，但是却遭到了中国船只的骚扰，于是非常的不满，表示强烈抗议。但是事实真是如此吗？用一个词来形容菲律宾的这种做法，就叫做贼喊捉贼。原来呢，这艘菲律宾军舰执行的任务并不像菲律宾方面说的那样正常，而是直奔我国的美济礁而去的。那换句话说，这艘菲律宾军舰那就是在强闯我国的领海。那既然如此，我们自然就不可能坐视不理啊！于是2艘海警船、2艘民兵船立即靠近，对其进行了监视。在发现这艘菲律宾军舰仍然不改变航线，直直的往美济礁航行之后，我们的船只立即决定实施拦截，这才使得这艘菲律宾军舰是改变了航线，转身离去。所以啊，这次事件的本质就是菲律宾军舰强闯我国领海，然后被我国的船只成功的拦截。然而菲律宾方面呢，却贼喊捉贼，将中国船只的行为说成是非法，是何其的无耻啊！在过去的几年里，菲律宾与中国的关系一直都很不错。那为什么现在突然发生这种情况呢？菲律宾怎么就突然膨胀了呢？原因很简单，有美国撑腰。最近这段时间，菲律宾和美国的联系非常紧密。前不久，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菲律宾，这次渔船拦截菲律宾军舰事件，恰好就发生在奥斯汀访问菲律宾期间。而奥斯汀的这次访菲主要做的就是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大家应该都有所耳闻，那就是在原来5个军事基地的基础上，增加4个军事基地开放给美军使用。这4个军事基地据说有3个位于吕宋岛北部，这是菲律宾距离台海最近的地方，同时呢，也能够盯防南海，让美军同时具备对2片海域的影响力。第2件事，与菲律宾达成协议，恢复在南海的联合巡逻。美菲2军在南海的联合巡航是之前美国搅局南海的一个主要手段。那当初中国与菲律宾的关系之所以闹僵，这个联合巡航是功不可没。但是在2016年的南海仲裁案之后，时任菲律宾总统的杜特尔特就宣布停止联合巡航。而现在呢，美菲联盟加深，2国重启南海联合巡航，这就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信号啊！那看得出来，菲律宾是仗着有美军撑腰，这才有恃无恐，堂而皇之的要强闯我国领海。而这一次菲律宾军舰的越线行为，也是对我国的一种试探和交给美国的投名状。但是解放军不吃这一套啊！不管菲律宾打的是什么算盘、什么主意，有没有美军撑腰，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绝对是不容侵犯。这一次拦截只是一个小小的警告，如果菲律宾认不清楚形势，非要在错误的道路上行走，那就别怪中国出手反制不客气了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进行到这儿，欢迎点赞、转发，留下您的精彩评论。